让我们掌声有请这对夫妻，有请。男嘉宾小李，32岁，来自四川，是一名职员。来，有请小李。女嘉宾小陈，27岁，同样来自四川，是一名销售。来，有请小陈，有请。欢迎两位哈。哎，主持人好。好，老婆。对。结婚几年？5年了。5年了哈。对。有娃了哈。有了。娃多大？2岁多。谁带娃？现在是我父母在带。这我们已经结婚5年了啊。这5年里我觉得真的很累、啊、然后我们的矛盾也越来越深。嗯、所以我希望我来到这里就是希望我们能够回到以前正常的生活。我觉得挺正常的呀。你觉得挺正常？这也许是你觉得不正常是你的问题吧。来说说说说说说，谁先说？我和他认识的时候、嗯、我们是驾校认识的，他性格比较活泼、啊、比较开朗、嗯、然后也比较招人喜欢。嗯，然后我就主动追求了他啊，然后他觉得我为人比较坦诚嘛、嗯、比较老实嘛、嗯、也是那种结婚的对象，后来他也答应了我的追求。嗯，然后我们就在一起了，然后也顺理成章的我们结婚了。多好啊。啊，但是有一点就是他的性格是很开朗、嗯、很活泼的，也招人喜欢啊。当然不仅仅是我喜欢啊，肯定其他的异性也会非常的喜欢他，公司的朋友还有他自己的朋友 啊他就而且他又特别爱玩。嗯，所以呢他们就经常出去玩，经常很晚才回家啊。然后我一个男人在家里面好像就是成了我独守空房了。哦，对吧？明白。所以我非常接受不了这种情况。我是因为是做旅游的嘛啊，然后我觉得出去玩是正常的啊。我结婚的时候才22岁嘛啊，然后我身边的朋友就是耍朋友的都不是特别多啊。我觉得我那么早就是结婚了，然后觉得我应该像一个小孩子，你比我大5岁，我觉得你就应该照顾我啊。我偶尔出去玩一下这也没什么呀，你应该将就我一下呀。我已经很照顾你了啊。我因为我比他大5岁的情况、啊、是吧，他基本上做饭对，然后也很频繁、啊、他也太频繁了，一个星期差不多要去4-5次。是吗？都是晚上11-12点才会来。哦，那他每次晚回来你都把他锁在门外吗？他向我保证过、啊、保证过他以后再也不这样了、啊、但是对，然后有一次晚了1分钟也是锁在外面。你们俩约定你几点钟回家？12点当时。然后当时超过了1-2分钟也是锁在外面。哎呀，那你这个就反正就说先生也允许出去玩，只是12点一定要回家是吧？对，有的时候堵车、啊、这不也会耽误时间吗？啊，行，那你就真锁。但是你说你一个女孩子经常这样出去玩真的好吗？
也就还好啊，一个星期四五次。一个星期才几天？我接着问，接着问啊，这个锁完之后给开门吗？最后还是开门，有一次我哭嘛，然后他还是就心软了，就放我进去。那还不如不锁，我想这都是没孩子之前吧。有孩子不会这样了、那个时候没有孩子啊、那你看你没有孩子，有孩子就好了吧。然后他后来还是那样，还是每天出去玩很久才回来。然后我也没有什么办法了，我就跟我的朋友说嘛，聊天的时候就聊到了这个话题。然后我的朋友就说，他说你看你的年龄也不小了，你看我的孩子都这么大了，你还没有孩子，你是不是应该考虑一下要一个孩子了。我当时想的确也应该要孩子了，因为我的年龄也不小了。你是想的确应该要孩子，还是说然后弄个孩子把他拴住？当然也是，当然有时候这也是这个样的。然后我想用个孩子把他拴住，让他收心一点，不要老是这样出去，这样也不好，对吧？然后我说我的年龄也不小了，我们是不是应该要一个孩子了？然后他直接就拒绝我了。我当时是不同意的，因为我年龄小嘛，我就怕照顾不了小孩儿、那些什么怎么照顾小孩的那些事情我都不特别懂。因为我家务也不会做，你还让我照顾小孩儿。对。然后后来嘛，然后他说他父母生意上的事情也就比较淡一点的嘛，就说让我先把小孩生了，然后后面他的父母帮着带。然后我听到这个呢，就说早生晚生可能也是要生嘛，然后就还是就把小孩14年，我们就生了小孩了。我这么推过来，可能结婚的时候也是这样，早结晚结都得结，结了婚我还可以玩，所以我先结了再说，是吧？关键是生了小孩之后，他父母的那个生意上的事情又确实又忙起来了，忙起来基本上他因为他上班也忙嘛，在老家，然后就基本上都是我一个人在带小孩。然后我也收敛了很多，我基本上朋友那些都没有了，都是没有出去玩了。挺好的了吗？就对啊，我工作也非常的忙，然后我每天晚上也很晚才回家。对，他一个人在家里面照顾孩子，说实话当时我心里面也很难受。我觉得我为他做出的已经够多了，我以前挺瘦的，你看现在都长成这样子了。也没什么，也是生了小孩以后就变样了嘛。挺好。然后我就那个时候也是一个人，白天的时候也是没事儿，晚上的时候，然后就他回来之后可以帮忙照顾一下小孩嘛。然后当时我也是有一个朋友就说有一个投资就让我上成都，我说不行，我小孩还这么小，还在哺乳期。然后我就说那这样子吧，那要不然我从家里面拿一些我们的积蓄，然后我就投资做股东，年底万一有分成的话就分一些红就可以了啊。然后当时我就给他商量这个事情，当时的话他是不是特别同意的啊？对，当时我的确是没有同意，因为他的朋友我也不是很熟悉，我也不知道靠不靠谱啊。结果我们的那个积蓄基本上就全部被他亏光了。当时我觉得就是说我们俩都是工薪家庭嘛，然后就觉得亏了的话也是心里面挺内疚的啊。然后就是说我就想上成都嘛，就是出去拼一下、毕竟年轻人嘛，在老家窝着也不好。然后后来我就和他就商量着就上成都嘛。家里面他父母的事情也稍微闲下来了一点。然后就小孩就让他在家里面嘛，然后我们俩就上成都。当时他也同意了，但是上了成都之后我也有抱怨呢，我觉得他就变了，和以前就完全不一样了。我变了什么？你以前都要洗碗做饭的，现在都要让我做一些。我每天晚上，你知道我什么时候回来的吗？我每天晚上有的时候3-4点钟才回来，出来可能你都不相信。我的那个工作是夏天是很最忙的时候啊，我基本上都是早上6点钟就出门，晚上有可能2-3点钟，然后通宵的时候都有。不是，你是什么工作呀？我是做空调的。哦，安装空调是吗？哦，那段时间我真的是受不了，真的是承受不了。我本来就不是特别会做家务，然后上去之后他什么都要我做，我就觉得特别受不了。受不了了。对，而且他有一个特别不好的习惯，他晚上爱看恐怖片。我来到成都以后哈，我的压力非常的大，每天都失眠。失眠过后我也没事干，然后我就打开电脑嘛，我就看一下大片嘛，然后结果有一天我就看了一部恐怖片，然后看着看着我就睡着了。累了。我心想难道那个恐怖片还有催眠的作用吗？后来我就养成了习惯，就是每天晚上我睡觉都看恐怖片，我要开着电脑，然后把灯开着看着睡，电脑一个晚上我都不关，就这样。
明白了。我觉得这个问题非常严重，他这样子严重就是影响了我的睡眠。没错没错。对，真的是严重影响我的情绪。那一段时间可能吵架的频率是非常多的。明白了，嗯，对。好，你现在最大的冲突在哪儿啊？他还是觉得我就是上成都，我找到一个新的工作嘛，啊，然后有一个新的调度。嗯，他就觉得我是这样的，我在成都，我找到我的工作嘛，然后他的工作就是那种行政的工作，嗯，然后他们公司的岗位，然后又有个调动，嗯，调动以后。他们工作就比较闲了啊，闲了以后，我就认为其实那段时间我们的工作都已经生活都相对要正常一点了，他就不会每天都出去，对吧？每天就回家，然后做做饭啊，搞搞卫生啊，这些我都觉得这样我很幸福，真的我就很幸福了。嗯，但是后来，他可能跟公司的客户嘛，有的客户就比较喜欢打牌啊，打麻将是吧？对，斗地主啊之类的这些东西。他又上瘾了，就天天又出去，真的，我真的不知道怎么办呢。他现在天天出去打麻将，对，这不打麻将斗地主，四川人都喜欢吗？这不很正常吗？喜欢是一方面哈，他喜欢到什么程度？他下班然后饭也不吃，直接和朋友约上，就去打牌啊。打牌中途的时候，他有一次他就说：“他说老公，我没有吃饭，我饿了，你给我带点吃的来吧。”啊，我还亲自去。去把饭给做好，然后我还给他送过去。嗯，送过去，他吃饭的时候，他还叫我坐下来，你帮我打一会儿。啊，这不影响你这个程度了。三缺一，你影响别人的节奏嘛？肯定要坐下去打呀。你打牌，首先一个你不吃饭，对身体影响很大。嗯，然后你有什么影响啊？你看我长成这样，没有影响啊。你回家比较晚，你休息不好，然后第二天的工作也会有相对的影响，嗯，对吧？特别是还有一次，嗯。咋了？说的难受的，说嘛。还及格啊，哎呀，他的宽容度够大。我就希望他能够回到我们以前从前的日子啊，过平平凡凡的日子。啊，我不希望我们要过得多好多好，只要我们能够平凡才是真嘛。说白了就是你希望他像很多女性那样下了班就回家，在外面应酬也能够早点回来，是不是？是，而不是让他一点都不应酬，是这意思吧？是这意思啊。你要多关心他，这闹关怀来了，应该怎么办呢？这对夫妻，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白老师，这个男孩子他真的是忍着泪水在一直在，我看他好像有几次都是。
气壮的说，只要他同意让我出去玩，我就能够很高兴。就我感觉这个女孩，你内心当中其实除了爱自己之外，你没有爱，没有爱你老公，不心疼他。有的时候人的福气要懂得去识别，要惜福。如果不惜福，那你我觉得再好的人生搁在你手上，那都是废铁一块。人要有爱自己的心，固然是非常正确的，但同时也不能只爱自己。谢谢。好，谢谢白老师。来，齐总，你们俩一上台啊，我觉得你们俩挺般配的，长得挺像的，但是这女孩啊，始终感觉就没长大。你把她到底当成是老公？没有做到一个母亲应尽的责任。你现在年岁不小，但是你的心理年龄其实还很小，还停留在而男生呢，你知道他想，其实你爱他的也是那份他的单纯，活泼嘛，有很多的朋友，他没有那么多的心眼，他很单纯，他对你是不会变心的，只不过他不知道不懂怎么去爱你，他还没有成熟起来，所以呢，你要有一定的包容心，同时要让他迅速的成长起来。而迅速成长，我能想到的理由方式之一，就是把孩子接到你的身边，这是必须要做的，把孩子接到自己身边。胡老师，你们俩站在台上，妻子像个住店的客人，丈夫像酒店前台。妻子，你有没有想过，每次你想着打麻将，外面三缺一的时候，其实家里丈夫和孩子正二缺一呢？
妻子给丈夫打了8分，丈夫给妻子打了6分，多出来的这2分在丈夫心里成为极大的遗憾，但是在你那儿却没有成为你的愧疚。你对这2分有愧疚吗？你一点都没有。你说一个女人哪有天天坐在牌桌上，一个星期只回家2-3天的？但是我想说，男生其实他这样的一个情况，不就是你纵容出来的？他在那儿打麻将，你还给他送饭。所以能不能作为一个男人对妻子可以温柔，但在原则问题上可不可以硬一点？我不是说一定男人一定要很刚强，但是在原则问题上，如果你步步退缩，这个女人就会得寸进尺。其实你今天给打的这6分，你都勉强的记得根本。好了，接下来时间留给你们自己吧，我们一起进入那几天喝古方红糖真情60秒。我对你的听完之后，有很多人都羡慕死了，说要有这么一个老公，这么疼我爱我多好，来请关门。所以人有的时候不太珍惜所获得的一些东西。我相信没有什么悬念，我们期待的是说在现实生活当中，妻子是不是能够通过今天的节目真的懂得珍惜疼爱丈夫和他自己的家。
好了，我们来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吧，各位请见证。老公，我以后会改的。亮灯吧，会改不？会改，老师的建议我都听进去了。啊，跟老公说错了，认真的说。老公，道个歉。老公，我错了。改了就是好孩子。走吧，走吧，走吧，又开始了，来，改了就是好孩子。谢谢。谁叫他当爹呢？啊、祝你们幸福，请回吧啊。谢谢。把孩子接回家啊。